好小辈成语故事。草船借箭。三国时期，孙权手下有一位大将叫做周瑜，智勇双全，不过心狠畏缩，真怨妒诸葛亮的才干。因为水中交战需要钱，周瑜就叫诸葛亮伫10日以内赶做10万张钱。诸葛亮真干脆的答应啊！周瑜感觉奇怪，所以伊一面叫军将唔通甲造钱材料备齐，另外一方面叫大臣鲁小去探听诸葛亮的情况。鲁小见到诸葛亮，诸葛亮向鲁小借20只船，100名士兵，船得用千步慢架起来，搁要伫1000几个草背啊摆伫船两边，并交代鲁小这件代志千万唔通互周瑜知影。鲁小思考之后，就答应啊。到第3日4更天的时阵，诸葛亮秘密地请鲁小斗阵去到船顶，讲是斗阵去取钱。诸葛亮吩咐甲船用锁啊连起来，向对岸开去。迄日啊，江顶打了真大的雾，对面拢看袂到人。当船靠近遭军水济时阵，诸葛亮命令船一日摆开，叫士兵卡鼓大喝。左侧想讲对方来进攻，佮因为雾大惊中埋伏，就为化济派6000名的弓箭手向江中放箭，互点相款的箭纷纷射伫草背顶面。过淡薄久，诸葛亮就命令船头调转过来，佮尾狮向东摆开，所以另外一面佮再被射满了箭。等太日头出来，诸葛亮命令船赶紧开倒去。这时顺风顺水，左侧想要追也袂赴啊！离草背顶面的箭总数超过了10万张。鲁小甲借箭的经过讲互周瑜听的时阵，周瑜感慨讲：诸葛亮真正心机妙算，我不如意。草船借箭，意思是讲今后利各种的条件，借着其他人的力量来达到家己的目的。小朋友，周瑜的怨妒不可取，左侧的道义不可取。咱就亲像诸葛亮相款，保持一个平常心，安尼啊，为人处事才袂犯着犯失，这是真正决胜千里的真谛。